是有纹理的哦，它跟一般的素面背心不一样，弹性大小 S M L X L 通通都可以驾驭，你不用担心哦，它都是不会紧绷，弹性非常的好。然后呢，微宽肩不会到很窄肩，让你觉得胖胖壮壮的感觉。你有副乳的话，这一件这边也都遮遮住。长度的部分不太露肚子，你想扎想放出来，我觉得都蛮刚好的。这一个黄色蛮特别的，它就是介于中间大家最喜欢的那一种。白色基本上呢，多少会有点透，但其实我觉得这件的表现已经是非常好，因为我们前面有强光打下来，所以它其实我觉得蛮不透的。它整件布料呢都是有纹理的材质，单穿你也不会觉得好像在穿内衣。这个粉色是有点雾粉色，有点灰灰的。那我们所有的弹性副乳全部都包办了，所以你是比较瘦肉的粉丝都可以穿，弹性非常的好。